台湾的跨年很奇怪。我说哈，怎么奇怪法？他就说，我那时候去跨年的时候，那在倒数的时候，其实每个就是大家都很安静。然后那时候就看到这个101这个顶楼上面有这个5、4、3、2、1的倒数，然后这样5、4、3的时候，2的时候，突然所有的人都本来是非常沉默，然后他们好像是得到了一个共同的讯号一样，他们就通通从口袋里面把手机或者相机通通拿出来，然后对着这个101，然后0的时候，他们就同时间把这个手机的录影的按钮按上去。然后所有人都这样呆呆的看着这个101的这个烟火，然后一言不发。等到这整个烟火这个放完的时候，他们再把它这个录影的按钮按掉，然后再把手机放回这个口袋里面，然后转身准备回家这样子。他说：“你们这些的跨年真的是非常的奇怪。”后来，我去了这个上海世博的时候，才突然发现，这个其实，是为什么？是因为我们好像是用一个看电视的方式去看这整个的101的烟火。那在这边的话呢，我给各位看的，这是一个上海世博西班牙馆，那是我拍的一个影像，但是它是一个非常绚丽的一个展示，就是这两边呢是拼接的投影，然后里面的话呢是在讲西班牙他们的文化，然后在这边有一个就是 live 的一个这个 flamingo 的这个舞蹈的女郎在这边跳他们的西班牙的传统舞蹈，但是在这边重点是我希望各位看一下，就是观众是或者这些中国的观众是怎么样子看这个展览。所以在这边各位可以看到，就大家其实都是有点就是拿着手机相机，然后在这边去拍摄。但是在这边，就是在我们传统的这个影片，它其实是一种被动的，然后是用一种他得到的讯息，每个人几乎都是相同的，而每个人其实不需要去真正去思考里面的这些内容到底是什么，他们其实就可以得到这些讯息。所以这是一个传统，它的这个影片，观众的反应。那接下来给各位看的，这是我在2008年上海双年展所做的一个互动装置。那它的名字叫做上海我能与你跳支舞吗？它里面就是用动作捕捉的技术，然后把每个观众他的人体变成是一个巨大的这个公寓或是房子。像那时候有2个年轻人来到这边，因为那边刚好就是中秋节的前夕，所以他们就说他们要搭一个月亮，这样子，所以他们就在那边很开心的，就是搭一个月亮的这样子的一个装置。所以我想，就说
互动它的差别就是说，它其实是一种观众必须要去主动的参与，而且就是因为每个人他的经验还有记忆不同，所以其实每个人像刚刚各位看到，就是每一个观众他展现出来的动作，还有他们的姿势，为什么会做这些东西，其实每个人都不一样，所以他们必须要自己先去思考，说他要怎么样子跟这件作品展开互动。所以他们的每个人的记忆其实也是不太一样的，啊，那在这边讲一个就是一个数字哦，就是在2001年的时候，我离开 Sony 的时候，那时候其实Sony 我想大概各位都对 Sony 有一些了解哦，就 Sony 它其实有很多很多的部门，它里面有电影部门，有 Sony Music， 有 Sony Movie， 就是电影、音乐，还有他们有做电视、笔电等等这些。但是呢 ，Sony 整个公司它的整体的收入，其实 PlayStation 就是电玩的这个部门，是占了他们总收入的1半以上。也就是说，这些所有的电影、音乐等等这些所有的营收，其实都抵不过一个 PlayStation 的部门的这个单一的产品的营收。那这个是说明什么呢？其实我们那时候在2001年的时候，就是公司内部有一个数据，就是说他们统计出来，就是整个电玩产业的营收已经超过了电影工业啊。那各位可能会觉得这个数字很不可思议，就是每次看到这些电影，像以前从铁达尼号，或者像最近这些什么这个疯子麦斯啊等等这些电影，它每个都是几亿的票房。那这些营收怎么会是比不过电玩产业呢？那其实理由非常简单，就是其实我问各位一件事情，就是说，各位想想看，你们最喜欢的电影，请问你看了几次？超过5次的，能不能举一下手？有一位朋友，有没有超过10次的？几乎没有人。对。但是如果你想象现在年轻人他们打游戏，同样的游戏，他们可以1年365天不断的再去玩，而且他们每玩一次的时候，就要跟这些游戏公司缴一些费用，所以今天同样的一个内容，可能一个你顶多看个5次就已经差不多了，但是另外一种内容是你每天都要持续的去玩。就各位如果看一些手机游戏，像 Candy Crush 啦等等，就是你会看到他们只要一上这个捷运，他们立刻就掏出手机，然后持续的去玩。其实这2个他们的使用的情境还有次数频率是完全没有办法相比的。好，那接下来给各位看的是我在花博梦想馆里面做的作品。那时候我所负责的是梦想馆2厅这个互利的部分，或者共生的旅程。那这个展览想问一下，有去看过花博梦想馆的朋友，能不能举一下手？有3位，好，4位。那在这边呢，共生的旅程，它是一个就是把整个展馆当作是一个巨大的花朵，而让观众去体验。就是如果他们今天是从昆虫的尺度比例去看这整个的世界的话，那去体验说昆虫其实是有点被花迷惑，然后引诱到花朵里面，然后在无意之间可能因为采花蜜啦等等，而身上沾满了花粉，然后再到下一个花粉的时候，为花朵去授粉这样子的一个过程。所以在刚开始的时候，这是一个变身的过程，就是他们会看到自己好像从人变成是一个昆虫。然后接下来呢，这边是一个像是雄蕊的通道，
那在这边可能就是说去暗示观众，他们身上无意之间已经会沾满了一些花粉。那到这边的话呢，这是有点像是一个招妖精，就是说他们会发现说，哦，其实他们身上已经沾满了一些这些非常顽皮的这个花粉。那到最后的时候呢，是到一个这个球形投影的装置。那他们有点像是说把这个身上的花粉，跟这个花朵的这个胚珠来去触碰，然后完成这整个花这个授粉的这样的一个过程。那这里面呢，其实用了非常多光研卷的技术，这边是用一个所谓的电孔液晶玻璃。那但是重点是说，像刚刚的变身的过程，给各位看一下，这是我们那时候所做的这个动画的部分。好，所以在这边我们其实设计了大概有7、8只昆虫。那根据观众的身高的不一样，就他们本来可能像是从走进去的时候，他们就会逐渐变成不同的这样子的昆虫。所以像这边这是一只蚂蚁，所以那时候如果各位有看新闻的话，就说好师长变成了一只蚂蚁哦，这样子。那我们那时候做了这些昆虫，里面其实有2只比较胖的昆虫，像是这些有一只天鹅，或是有一只是这个天牛这样子。那时候有一个很有趣的一个小插曲，就是说，因为我们那时候希望说观众注意看到这个变身的过程，所以我们就请那个导览人员在入口处的时候跟观众告知说，等一下你们进去看的时候要仔细看，因为你看到你会变成什么样的昆虫，就表示你前世今生其实是那只昆虫变的这样子。所以很多观众就非常非常的仔细去看到底他们变成什么昆虫，而且后来发现还有几位观众就是跟这个我们的这个导览人员抗议，他就说我前世今生怎么会是那么胖的昆虫呢？那在这边我们有偷拍了一个影片。那各位可以看到，就是观众经过了这些告知，还有我们的这些导引的时候，他们的一些反应。像各位看到这个穿红衣服的女孩子，就是当她听到了就是说她这个就是这上面的影像是她前世今生的昆虫的时候，其实她连动作啦等等，她都去模仿这里面的这只蜜蜂。所以呢，其实，在互动装置，它一个非常擅长的地方，就是说，它其实可以让观众去转换他的思考，然后去做出一个等于说是脱离他原来的这个思考模式，而去真正去想象说，如果说他是在这个情境里面，他会做什么事情。那另外一个，这个是我们在这个 Nike Air Force One 全球的一个行销活动里面做的一件作品。那这个活动呢是Nike 那时候他们在40年前创造了全世界第一双气垫鞋。所以后来他们在这个40周年的时候，他们就希望说去邀请全世界的艺术家用 Air Force One 这双鞋子当作是主题，然后去做一个作品这样子。所以呢，那时候我想要做就接到这样子的一个题目以后，我就想说，那我可以做什么样子的东西？所以那时候就想象说，我如果想说做一个所谓的非常非常顽皮的鞋子。所以那时候想说，那我怎么样去表现这个鞋子的顽皮性，或者说去真正透视 Nike 这个鞋子，它到底是什么样的构造？所以我们那时候就想说，我们就用一个像是 X 光透视的一个方式，然后把这个鞋子里面内部的构造统统弄出来。然后呢，为了要跟台湾的这个文化结合，其实我们参考了蛮多，就是这种原住民的图腾，像这就是
这个达悟族人他们那个船前面的那个眼睛这样子，或者说在里面的话呢，这个其实还不是最后的版本，这个最后版本里面好像有一只小乌龟在里面跑，然后里面就是说像是一些这个我们的这个像是原住民的这些人在里面，就是很辛苦的去维持这个整个的鞋子的运转，所以呢，用这样的一个方式，其实我们可以让观众就是说他们去身临其境，去跟这个鞋子去游玩，而不是只是用看的，或是说是去比较被动的去了解说这个鞋子它的顽皮到底是怎么回事。好，那接下来的话呢，我想在新媒体它还有一个非常擅长，就是说是以 Web 2.0的方式，然后跟这个群众做一个更紧密的连接。好，那在这边给各位看的这个曾经做过的计划呢，是大概在几年前，8年前的总统大选吧，想想看，对，应该是8年前。然后那时候，由大块文化郝明义先生他所发起了一个叫做希望地图。那时候，郝先生他的想法就是说，其实我们在台湾有些时候已经变得太过于意识形态了，所以我们常没有想说到底我们在选举的时候，到底重点是什么？所以他希望说，我们是不是可以去重新想说，我们不要想说到底是要投给什么样的政党，而是说我们今天希望这些候选人，当他们就是执政的时候，可以为我们做什么事情。所以呢，那时候郝先生他又做了一个这样的网站，然后邀请我跟阿 K 伯老师一起来去做这个设计。然后我们那时候就提出了一个想法，就是说，如果说每一个这个民众，他们其实都可以在这网站上面免费的注册，然后呢，就是去写下他到底希望政府可以为我们做什么事情这件事情。那每一个这些小小的想法呢，都会变成是一个光点，像是星空中的星星一样。那我们可以在上面去制造这些小星星，但是我们也可以看到别人的星星。所以如果说我看到别人的星星，我觉得很认同的话，我就可以像现在的脸书一样按一个赞，这样子。那按了赞了以后呢，我的星星就会跟着他的星星有一些连接，而且这个星星有点像，就是说它被赞的越多的话呢，它的这个星星就会越明亮，变得越大，这样子。所以呢，在那几个月里面，我们大概收集到了非常非常多的这个民众的他的这些他们的希望这样子，然后而且就是因为这些希望太多了，所以后来郝先生也把这个整个希望地图的这些留言，把它变成是就是出版成书，然后给这个马英九总统，然后希望说政府可以去参考这样子。那时候有一个很有趣的一件事情，就是那时候在希望地图里面获得最多回响，他的希望是这个希望，他的希望是什么？就是非常简单，说我希望马路是平的，这样子。那后来呢，这个希望呢，就是等到被送到这个就是那个好像是内政处的时候，后来这边是内政部他们的回响。所以呢，他们后来也因为这件事情，然后开始就是去做所谓的路平专案。当然，路平专案后来就是说做的这个成果，当然是还是不知道说是不是真的有做到，真的马路是变成平的。但是就那时候突然发现说，这其实是一个非常非常有趣的一个因果循环，就是说民众的希望。我们其实在今天有很多这些网络的管道，那我们今天如果说是可以把我们的希望，把它转化成为一个非常实际的，而且就是说不需要去有太多的这种意识形态或是一些情绪上面的，而是说到底我们的生活中发生了什么样子的事情，而
政府可能可以做什么事情来让它改善的时候，其实很多时候这些事情真的可以很快的被改好啊。那另外一个这个 Web 2.0的概念，这就是我那时候在回龙的生鸟院所做的一个公共艺术。那这件公共艺术它的名字叫做倾听。各位看到这就是现场它的照片。那